定想要改变你的命运。这句谁说的？在这啦。哈，你是谁？我是花仙子，是你的真心。你，拍死啊！我对花粉过敏，你别惊自己的真心啦。你嘛别使人自己的真心。你拄仔讲啥物啊？你想要改变我的命运，你就去做啊！嘿，违背我的良心呢！最阿母的爱心，就是你的良心。相信真心。歹势，我花粉症有较严重。